大家好，咱们今天继续来共同学习李昌浩的终极围棋讲座啊。咱们来看看这道题，这道题呢是这个黑先，黑棋呢首先呢是大飞啊，这个是常用的一个手段，再来一点。 那这个其实我小飞呢，这有一搭，哎，这有一跨，这不行了。这一说像这样的棋啊，这属于基本不会下棋啊，这肯定不行。我们再来看看这道题，黑先，黑棋啊打吃，这样可以。 这个把对方走成一个恰眼，这个棋如果是单扳，啊，这个就不行了，它一粘，啊，那你只能是长，啊，这个不是棋呀、啊。看看这个棋，黑棋该怎么上？ 黑棋飞一个是好棋，依然是利用这个大伸腿，是、嗯、吧？这个就哎已经不行了。如果是这个，这属于基本还没入还没入门，是、嗯、吧？这个不行。小飞呢，正好凑对方一虎啊、哦，这也不行。看看这个黑棋又该如何杀？ 挤一个是好棋，这样可以打对方的接不归。如果对方接呢，那这里有一打，这就全死了。直接连回反而给了白棋机会，这样反而活了。黑先。 黑棋断一个是好棋，再来哎一扑，这已经白棋没法再走了。如果是这个，那对方可以做成劫。家呢，这就成了一个净活。黑先。 这个容易想到的是吧？至于下边做不出来打眼，如果打这个，这就太糟糕了。这么下成了帮这个帮白棋做活，黑先。 这种棋型都是一二路的妙手了，这白棋死了，单扑不行，单扑白棋还有做劫的机会。这个实际在赵志勋咱们初级讲座里面已经见过了。至于说这个，这等于帮忙，白先。 冲一个是好棋了，然后再一扑，再一挤，死了。那这里面呢，就是说，如果白棋冲的时候啊，它团一下子，这个不解决问题啊、嗯。先扑行不行呢？这是不是棋呢？这样反而是帮黑棋做活了。 黑先，黑棋断一个是正解，再一扑，啊，这，这是我们之前看见过类似的棋型，是这就死。那不扑，走这个行吗？这已经活了。白先。 白棋啊，单加一个是好棋，或者说顶住吧，顶住。那它接住，因为这里是带响的，所以这个黑棋就不行了。如果是搬呢，不是搬了，这是冲呢。那这里面还有个劫的问题，这成打劫了。普通来说，这个尖呢也算是一步棋，但是在这里呢，同样是打劫失败。 白先，白棋挤一个是这种局面下的好棋。如果他是哎做这个眼，这一挖不行了。问题是白棋呢尖的时候，黑棋有没有这个？但是白棋可以扑，他只能提这个，这就死了。 假如说白棋就是单冲，这就没棋了。白先，单冲一个啊，是这种局面下的好棋。再来冲这头，这样呢，黑棋就不敢打了，是吧？那这个棋。 如果是先冲这侧行不行先冲这个，但黑棋啊，这个时候来挡这个了，这个就哎反而活了。黑先打吃是哎正常的，这样的话呢，来一个金鸡独立。如果这棋。 来个断点，这不行啊，活了，黑先。这种棋形啊，像这种地方是要点。往前长一个，它继续立到这里，这里面也是一个断头取势啊。那先搬行吗？先搬它。 把这个要点抢，这样的话呢，这里这个啊，这两点成了剑合了。至于说黑棋挡这个，这就不是棋了，这走这也是活棋。这道题是白先。 白棋断一个，这是能想到的。再来铺，那他大概是要提吧？再来带响的，这不行了。这个棋如果白棋不断走这个行吗？那这个成了活棋。黑先。 一看这里就是一个要点，啊，能够如果第一眼就能发现这里的话，呢，那你就说明你的哎做题已经到了一个阶段了，啊、嗯，再一段金鸡独立，如果先断反而活了。至于说冲挡，这都不是棋。黑先，呃，这里呀、啊，我说一个题外话吧。 就是说，我想这个看咱们节目的朋友啊，嗯、呃，可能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这个咱们以这个学棋的儿童为主啊，但是说不是说这个普通棋迷，那学棋的儿童的家长也有可能啊会关注咱们这个频道，呃，我想他会有这样的疑问，就是说，呃，如果我家小孩不去机构学习，就是来看咱们这个频道节目，可不可以？ 从教学的内容上来说呀，那百分之百我觉得是没有问题的啊。咱们这个内容远比学校机构教的内容这个要丰富啊，而且呢，内容是没得挑的啊。在在内容上，我相信是肯定，嗯，只在他们之上，不在他们之下吧。我敢打保票啊。那所欠缺的什么呢？就是没有一个对应的环境、啊、那就是说你。 人家是把这个所有的孩子聚在一块儿了啊，大家来下棋，这样的个氛围呀、啊，是咱们不具备的。那你说怎么去弥补这一项呢？那就只有让小孩去在网上下了。现在这个网络时代啊，就这一点还还比较好，就是说你能找到对手在网上，是吧？你像你比如说你入门了那部分，也快完事儿了。我老是这句话，其实老没完事儿，到现在也没完事儿，是吧？那个入门那部分。 你把它全部听完了以后，我没说吗？你在野狐的十级呀、啊，是绝对可以开张的，是吧？好一好呢，还是能站稳十级的，啊？那之后你再把赵志勋的这部分那个一直跟下来，包括现在李昌浩的这个中级，其实现在李昌浩中级就是是也是个初级，这两部分都看了他，那我相信你在野狐五级是没问题的，是吧？嗯、呃。 起码是有个五五开的状态，那就够用了呗，是吧？这个就是说，呃，完全的通过自学，嗯、呃，跟着我这面这个在网上学，我相信这是一种新的方式吧。尤其在现在这种大环境下，呃，嗯，经济又不景气，是吧？孩子如果想学一一门这个，呃，艺吧，这也算是一个艺术了，是吧？艺道，这是一种很好的方式。我相信很多以后啊，会有越来越多的。 呃，围棋工作者呢，可能会选择这么一条道路吧，嗯，把网络利用起来，就是不是？在这个大瘟疫期间那三年呢，你像美国了，这个发达国家呀、啊，小孩们基本上呢都是以这个平板，是吧？平免费发送一个苹果的平板来网络教学、呃，这个是完全可行的嘛，对吧？那在中国呢，我相信围棋这一块是可以做得到的。 嗯、呃，不一定非要面对面，它不像这个以前呢，这个网络不发达时期的时候，人和人之间这种手谈呢，呃，只能面对面。那现在我觉得是可以，呃，采用这种方式来做的，啊、嗯，可能效果比在这个机构学，我相信还好，因为我认为这是一个趋势、嗯、好，咱们这是废话了啊，咱们先看这个棋，黑先。 黑棋呢？哎，这个是必然啦。由于这个白二如果不下呀、啊，你你想做这个眼是不行的，你坐在这边打是一个皆不归啊。这个棋如果黑棋走这个行了，走这个行了，这这活了，这不行。那至于说直接搬，这这也不是棋了。啊、白先。 其实赵志勋和李昌镐这个同时看的这道题，就马上就知道了。这实际上是上在赵志勋那个这个视频里面出现过类似的题，是吧？那白棋呢？哎，单立，这个搬他挡不住，这就死了。如果先搬呢？那先搬白棋有这个黑棋有单提。 <noise> 这道题就是我在昨天刚刚这个，如果大家有意见会会觉得很，大家可能会觉得很搞笑。这不是昨天刚看完的又看一遍，是不是？那至于说这个棋啊，搬这头，那这这活了是吧？这更不行。其实如果家长呢，作为学棋儿童的家长啊，你可以这样想一想，相当于什么呢？你请了一个。 就是固定的老师嗯，而不是上那个奇校去学。那如果一般来说，你请这样老师，那得那费用会更高的。而且呢，通常来说呀，你像这个就是现在这个阶段的，像这个初级、中级，你不可能找到像这个野狐八段这样的人来教你吧？那都一般都是水平，也就是勉勉强能到个野狐五教就就足够用了。所以说，我觉得。 如果是从这个学习家长来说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划算的，然后在网上通过这样一种方式来学习。好，那么咱再看这个棋，这个棋呢，白先，白棋啊，这个棋呃，居然是往一上一点就已经不行了。那他提这个时候这一长就死了。呃，一二路通常是要点，但是这个地方现在还不是要点。 你走这个，他还有扑，这成劫了，是不是？至于说提子这，这这就不是棋了，单提子这不是棋了，他可以把这个敌之要点我之要点一抢，哎，好，那咱们今天由于时间的关系呢，就呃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还是那句话，希望大家多多点赞。